现在正在东京涩谷的街头，造成了大量的企业工厂直接破产。活的一定要比日本人好。今天下午收到大使馆的通知啊，大使馆高度重视，并且正在处理中。现在我们去看看啊，中国人禁止入内的贴纸已经被处理掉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18.9。经过粉红们的努力啊，日本餐厅老板啊，终于把禁止中国人入内的标语给下架了，祝你们抗战胜利。而中国网红啊，油头六四分还到场拍片夸赞中国大使馆的强大，让日本给屈服了。但是啊，这位中国网红啊，不敢挑在日本餐厅老板把香港独立与席维尼的图片，甚至连这次中国亚运会出现的8964选手照给贴上的那一刻啊，那一分钟之后的这个画面给拍进去，他也不敢讲。我甚至觉得他可能是老板把那个标语撕下来，然后要准备要换上的那一刻还没有换上前给拍进去了，所以我觉得实在非常暖心啊。我们可以看到这张图，这老板换了新的标语，对吧？什么香港独立啊，席维尼啊，还有8964啊。而日本议员啊也到场支持跟鼓励。先带大家来看一下这位中国网红意淫的影片哈。今天下午收到大使馆的通知啊，大使馆高度重视，并且正在处理中。现在我们去看看啊，中国人禁止入内的贴纸已经被处理掉了。我也是。给啥用不？简单，希望简单用。男的，其实我真的没有想到这件事会这么快的解决啊！大使馆太给力了，也是感谢所有人共同的跟进和努力啊！中国已经不是100年前的中国了，中国人不惹事，但是中国人绝对不会怕事。放眼世界，最会惹事不就是你们小粉红吗？我才发现，原来你说的哦，中国大使介入，然后下架了禁止中国人入内的标语，结果给换上了香港独立跟席维尼的图片，跟8964。我想问一下，这是中国大使馆的意思吗？我跟你讲哦，如果今天是2选1的选择题哦，禁止中国人入内跟放8964，还有怎么伟大的圣上哈，还有香港独立，我跟你说，中共中央会毫不犹豫的选，那你放这个禁止中国人入内吧。别问我为什么，去想想看，谁敢在中国公开的贴这种圣上开玩笑的照片？谁敢在中国公开的，我说了，公开的公众的讨论8964？甚至你今天即便说我赞扬8964，邓小平是很伟大的行为，在这一场活动之中，你连这个都做不到，所以相信我，中共会毫不犹豫的选择禁止中国人入内。所以我想问这些中国网红，敢不敢去这些店继续拍摄啊？你一定不敢嘛，因为你拍了这个图片也好，你拍了这个影片也好，你连放上去小红书跟快手、抖音，你审查都过不了了嘞，对吧？你还有可能会惹到自己账号被封号，哇，那你的收入怎么办？你的来源怎么办呢？所以你绝对不敢做这个事情嘛。我只能说，还是用魔法打败魔法。看来这位老板啊，把我们广大反共人士的意见给听进去了。OK， 那是否该请这些中国网红回头去自家国内拍片，去大闹一下写着禁止日本人入内的餐厅呢？毕竟你们也表态过啊，如果中国人这样做，你们会感到很愤怒。相信我，你们又不敢了。而还有人指出啊，这位油头六四分已经是日本国籍的，如果属实哈，真的会笑死人啊！还敢在那边扯，我们已经不是100年前的中国了，结果自己却入籍日本爱中国。而昨天不是还有一位自称是陈真的中国网红啊，他带了号称1亿的现钞啊，大闹日本餐厅，对吧？结果有网友挖出啊，他在今年5月份左右啊，酒驾自撞，还大闹日本街头，当场被日本警方给制服了，印证了他说的那句话：中国人要活得比日本人更好，要让全世界的人都看看，我们就来看看你活得好不好。活得一定要比那些日本人好，我们一定要把自己该做的、能做的、能表现的，表现给世界人看。只能说啊，求锤得锤啊！好、哦，这些人实在太可爱了，毫无下限的，天天在给自己国家招黑丢脸哈、哦。接着继续带大家来看，又一位中国网红在造谣日本呢、啊，试图来贬低日本，来彰显中国的经济繁荣、中国的强大跟富强。不要跟我说中国网红啊，在日本啊，在海外干这些事没有这个目的哈、哦。不用跟我讲这些，我看太多了。你们再去他其他的这个营销号影片看，我真的不想讲太多。带大家来看一下这段影片。家人们，大家好，我现在正在东京涩谷的街头，号称日本燃油量最大的十字路口。那么，为什么九哥今天要过来？由于现在日本正在整军备战，时刻准备打仗，造成了大量的企业工厂直接破产，而且涩谷地铁站门口被号称日本的趴活天堂。
这里有一个小公园叫做八公公园，就是忠犬八公在这儿一直等着他主人回来。而人生如果要是没有了希望，没了主心骨，会是什么样？就像神代少女一样，后面站一排全都是神代少女，并且在这里有大量的高中生和大学生。而且呢，八公公园是失业者的天堂，哈佛的天堂。我就在涩谷站的街头给大家真正呈现一个日本的社会现状。你看他说日本在整军备战，我只能跟你说啊，今年全世界各国家的军备国防都在提高预算，都在整军备战。为什么？因为总有人想要侵略谁，总有人想要破坏区域和平，对吧？那亚洲是谁呢？这我不用说了吧。日本确实在整军备战，备谁呀？不就是你伟大祖国吗？而日本并不是因为整军备战而导致经济不好的，日本经济低迷是自二三十年以来的因果关系，而日本比起二十年前以来啊，一直都在回温中啊，而且日币一直在贬，一直在贬，吸了大量海外的人去日本消费，刺激日本的经济，就是中国的内需，中国的人口，然后我们这些海外的人来中国，这个对比程度你觉得有刺激到中国经济吗？没有。反观你中国，好意思说人家失业问题跟经济问题啊？日本2023年12月公布的数据，失业率是 2.58， 啊你中国呢？你已经前几个月就停止公布了，即便之前有你有公布的，还是撇开很多先前的条件去统计的，而你这个美化过的数字你还是不敢公布啊，因为还是很惨啊，对吧？那前几天啊，中共召开了中央经济工作会议，结果这个会议结束之后啊，中国各大指数股市暴跌啊，什么 A 股啊，恒生啊，就是你开完的这个会议这三四天内啊，宣布要撤离的资金啊，高达了200亿人民币。而根据美国银行汇总的数据啊，第三季中国撤资已经高达了120亿美金啊。而这张数据啊，是中国目前还有的外资比例。哇，还有很多这个外商啊，你看美国就好多啊，韩国也很多啊，谁跟你说啊，大规模的外资出走？你看这个比起撤走的，对，确实啊，如你说的，中国还是有很大比例的外资在，但是撤走了一些外商，造成了珠三角，造成了这个中国一些经济特区、工业特区的萧条，这也是事实吧？你看，即便撤离的数字可能是占了可能5%或是8%，我不晓得，反正对比这个比例来说是算少的，就已经让中国失业率跟中国通缩成这样了。那你说图表中如果再撤个20%呢？萧粉红总是以为撤资是全部的外资都离开，我在中国看不到任何一个外资，那个才叫做经济困难。昨天说到的中国各地公务员降薪跟降福利之外，东北的公车啊已经欠薪9个多月了，医疗健保费也拖欠。那其实不止东北啊，河北啊，天津一些地区的这个公车在拖欠薪水之外，而我也讲过，今天这个状况欠薪9个月啊，在法国给你公车司机欠薪9个月会怎么样？天就大罢工了吧？可惜啊，在中国没有各行各业的工会组织，都是统一由党支部控制的总工会，对吧？那你们会期望中国的经济真如同1792年的那场法国大革命终究有爆发的那一天吗？我觉得近期是看不到的。平心而论啊，大饥荒文革你们都走过来了，这个你们走不过来嘛？我认为你们的忍耐力是走得过来的。而我认为经济下行导致的中共或是中国人民发起的运动啊，在现如今的中国是毫无可能性的。你要知道，即便是1970年上下那个时代的法国啊，经济下行，对吧？失业率高涨，对吧？啊，内忧外患，对吧？但他们起码还有相对言论自由跟抗争的资本，我是说人民层面的。那要知道，中国内需市场很烂，没有错。但对比美国或一些发达的欧洲国家来说，中国并不是一个靠内需而强大的国家。你去看它的这个比例，你就知道，它还是要靠进出口刺激它经济这样的一个国家。通常来说，小型的国家或是一些海岛的国家会比较需要靠这样的这个发展模式，对吧？泱泱大国十四国不靠内需，你说美国真的穷吗？那人家3-4亿人口的国家，他们内需真的很强。中国人口看似很多啊，确实也很多啦，但为什么内需疲弱成这样？今天在中国富裕人就真的是很少啊。这讲难听一点，我在美国也开了3000多公里的路了，
我常常在路上看到好多人开着房车拉着度假小船就在路上跑嘞。你去看美国多少人有这个私人小船啊、游艇啊、这个私人飞机的技术，你跟中国对比，当然啦、啊、你要说我在洛杉矶，我在旧金山街头看到好多流浪汉，对，在中国你看不到，因为你中国流浪汉即便睡在天桥底下你都会被警察赶。美国啊，今天停止发展个三五十年啊，在那边原地不动，你中共国都追不上他嘞。我们也可以从这条资讯得知，你看微博直接发通知啊，你们这些人啊，不要再唱衰中国经济了，对吧？即便你说出的是真话，但他认为是在唱衰，因为你说出了实话。所以你看中国最近一切的经济会谈，再加上这个实际的言论审查，针对经济这一块，你就知道真实情况为何了哈。那最近圣上不是还跑去越南参加会议，结果下飞机的时候还被一个反贼拿国旗比中指。去越南参加这个活动，就是政治意义大于这个实际经济合作的意义，更大的是要拍回去给中国的投资人，给这些韭菜看的。你看我中国还是有希望的，所以你们不要再撤资了，你们赶快继续再投资我中国。所以大内宣的意义大于一切。那最终越南还是会走向亲美的道路，我可以跟你说一年内还是走向亲美的道路。那细节我懒得再说啊，解读中国的政治活动都大同小异啊，你们反着看中国国内的人说了一些什么就好了，尤其是那些专家学者。今年年初啊，甚至到了年中六七月份七八月份，还是一堆中国财经博主啊，什么财经专家在那边说中国A股啊会欣欣向荣，经济会复苏的比欧美快，结果自己没有复苏啊，通缩啊 ，A 股暴跌呀、啊，十年前在三千上下，十年后还在三千上下，甚至跌破了三千。那欧美都已经走出来了，真不知道你们这些专家怎么不如我一个台湾省的网红，我也不知道你们在干嘛啊。今天影片到这就结束，喜欢记得订阅，我不喜欢记得一定要把我封锁。我是八九，下次见了，拜。